立法院长啥人来做第2月初1日投票咯？民众党有8席的这立委变作是关键少数，国民党的韩国瑜、江启臣今早起也去拜会民众党团，双方闭门会谈40分钟。会后，韩国瑜表示沟通过程正顺，包括民众党所提出的4项改革。另外，民进党尤锡坤带机枪下晡也去拜会民众党团。尤锡坤表示讲，双方交换意见拢是把台湾的国家利益放重，政党的利益放伫边啊。要不要拥抱一下？回是讲要揽一个无，这无正做国民党甲民众党会谈的焦点。立法院长指称，民众党有8席关键的少数，国民党韩江培离到拜会民众党团，争取支持，双方闭门会谈40分钟。会后双方拢强调，毋是密切协商。韩国瑜讲，双方什么议题拢有讲到，吴国昌是讲无事实行动。很多人都说密室协商好像有利益勾结，我要再一次的澄清，当今的国民党是在野，我们没有任何资源。所以，我们只有无比的真诚，来跟民众党来交流意见。我们两边是针对国会改革的理念，那以及未来在国会当中，所有的在野党，那能够跟执政党的立委，针对国会改革的议题，怎么样健康的让台湾的国会能够更进步。对于民众党提出国会4项改革，韩国瑜讲彼此互动共识真好，也不无讲到委员会，但一调委制。民进党主席总统当选林赖清德参加民进党立法院党团会议，为大家来加油。会中通过由现任的政府院长尤锡坤加蔡其昌组成尤昌配并连任，两个人下晡拜会民众党团。尤锡坤会后表示，双方交换意见，拢是以台湾的国家利益放中，政党利益放两边。我个人觉得这个是好，因为全世界大部分的国家这都是单一招委，不过。就台湾来讲，你采取单一招委，可能会小党的利益，因为双招委的话，会照顾到小党。从今天上午到下午2场会谈，这个会谈本身跟它的内容，都可以破除掉很多外界的揣测跟想象。第一个，这绝对不是行堂，第二个，也绝对没有牵涉到任何利益的交换。尤锡坤也回应民众党4大诉求，强调个人全部赞成。另外，对着单一调委制，民进党立委大部分反对。尤锡坤认为好败拢有。民众党讲，党主席郭文铁有加31举行记者会，公布党团对立法院长选举的态度甲立场。记者综合报道。